美媒对于这一次中国参与东方2022联合军演呢，开始进行了有目的性的炒作，故意曲解军演的意图。请教一下石先生，从军演的实际情况，比方说科目啊、演习区域啊，来看看美媒的炒作是不是无理取闹？美国的炒作呢，纯属无理取闹嘛。东方2022演习呢，是俄罗斯基于自己的国家战略安全考虑举行的大型战略指挥演习嘛。那参演的除了俄罗斯、中国之外，还有其他11个国家的部队呢。那这样一来的话，很明显，那东方2022军事演习跟台海局势就没有任何关系。所以美国呢在这生拉硬扯，用心险恶呀。这个明显的就是倒打一耙。明明呢是美国在台海方向呢不断的去挑衅了中国，导致了台海局势紧张。现在他还不断的是想把责任推到了中国身上，现在呢甚至还想推到俄罗斯的身上。美国政府最近也正式宣布，今年秋天将举行美台贸易谈判的计划。您怎么看美台这种升温？那么关系会不会出现阶段性和结构性的变化？中国大陆在解决台湾问题上呢，一直坚持呢牢牢掌控了主动权。那这点在任何情况下都不会改变，因为美国呢是不断的打台湾牌，张牙舞爪。他的意图很明显，就是带节奏，试图呢想牵着中国大陆的鼻子走。那中国大陆呢对美国的意图看得一清二楚。所以只要呢中国大陆保持足够的战略定力，并且呢不断的提升自己的综合实力，那么这样一来的话，中国大陆呢就会始终牢牢掌控了解决台湾问题的主动权，使得呢解决台湾问题完全按照自己的既定节奏走。中美关系我一直讲就好比坐过山车一样，因为美国它不断的打台湾牌，采取对中国的一系列遏制的措施，所以呢，中美关系持续的紧张，而且现在呢有一点越来越紧张这样一个趋势。但是呢，我们也看到中美关系在紧张一段时间以后，有时候它又会出现缓冲。比方说每过一段时间，拜登又会要求和我们习主席见面视频对话，而且呢做出某些呢改善中美关系的举措。但是总体上来讲，中美关系我认为要完全稳定，要缓和要全面的改善，这个可能性已经呢不大了。当然作为我们来讲，我们希望呢能够呢相互合作共赢，我们也不怕和美国呢进行竞争，但是呢我们会尽量的避免走向的全面的对抗。避免这个对抗不等于我们害怕美国。在美国如果他刻意的要对中国这个挑衅，尤其在台湾问题上，在南海问题上，如果他们走得太远了，那我想中国方面也一定会采取适当的反制措施。我觉得中美的确是到了要正儿八经的考虑这个中美两个核大国不进入冲突，双方应该在哪些问题上做出一定的让步，在哪些问题上能够达成一定的共识，哪些是红线，对方不能穿越。我觉得其实应该可以大胆的设想一下，中美说不定真的需要一个第四个公报，我们应该坐下来，应该好好的谈这个问题。所以现在，两国真的是这个在走向一个大家都不愿意看到的危机。那台湾问题呢，肯定是这个中可能发生的危机的这个导火索。这个台湾问题是中国的内政，究竟台湾的华人和大陆的华人将来怎么和平共处？他们这两拨人应该坐下来，这个好好的谈自己的事儿。只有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才可以避免让台湾问题成为这个中美两个核大国发生冲突的导火索。
10月16号，中国共产党第20次全国代表大会即将召开。那20大召开之后，大陆会不会出台对台湾的新政策和新部署？王先生，您对此有何预判？那面对台海新形势啊，我们应该做好哪些方面的准备？党的20大一定会总结18大以来的一些历史经验，包括这个对台的工作，所以呢，可以预计20大这个对台方针政策应该会有一个全新的、全面的论述，会进一步丰富和完善党在新时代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在具体的对台政策方面，因为形势在发展变化，所以某些政策与时俱进，做一些相应的调整也是情理之中的。但是我们的对台大政方针不会因为台海地区一时一事的情况变化而随便的改变。我们的基本的方针应该说呢，会保持连续性，就是说我们会继续以最大的诚意，会尽最大的努力去争取和平统一的这样一个前景。这一点我估计不会改变。但是呢，面对台独分裂势力的这个挑衅活动，那么我们呢应该会更加强调，在台独分裂势力挑衅逼迫的时候，我们怎么样子做好随时粉碎台独分裂图谋的这样一种准备，表达我们坚决捍卫国家主权领土完整这样一个决心。这一点，我相信以习近平总书记为核心的党中央，坚强的党中央，一定会妥善的处理好目前纷繁复杂的台湾问题，也一定能够驾驭复杂多变的台海局势。中国20大召开后，大陆方面呢会出台对台新政策、新部署的，而且必然是全面性、体系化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和总的政策，从各个方面呢去努力实现了两岸的统一。那这个实际上从不久前大陆方面发表的台湾问题和新时代中国统一事业白皮书呢就可以看出来，这个白皮书是大陆呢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的表现嘛。那接下来那这个白皮书的精神和内容也必然会体现在对台新政策和新部署上面。那么我们呢从这个白皮书呢可以看到，就是大陆呢现在特别强调的是把反独促统结合起来。那反独力量有多强，那促统力量就有多强。也就是说，大陆现在是加快推进海峡两岸的实现统一。那根本目的就是呢在实现呢中国完全统一之后最终实现呢中华民族的伟